草丛里是什么声音？今天来收网的时候，岸边怎么有一条鱼呢？这是一条鲫鱼呢，目测得有2两重。这是谁放在这里的？哎，不对呀，这条鱼我怎么感觉这么眼熟呀？这不是昨天我放在网里做诱饵的那条鱼吗？不好，那我的网是不是被人给偷走了？哎呦我的天，我忘了今天没有穿水靴了，差点一脚迈进水里去，这可怎么办？也没法过去找一找网还在不在。有办法了，既然偷网的人把做诱饵的鱼都拿出来了，那他肯定把那块生肉也给拿出来了。如果在附近能找到那块生肉的话，那就100%可以证明我的网已经被人拿走了。但是我环顾了一下四周，并没有发现那块生肉的影子。难道那个人没有偷网，只是把网里面的河虾拿走了，生肉他又当做诱饵给我扔进水里去了？正当我打算回去穿水靴的时候，你们看我在水里发现了什么？这好像就是我用来做诱饵的生猪肉。找一根树枝把它扒拉过来，仔细的看一看，还真是我用来做诱饵的那块肉。那天我用刀切的，我还说我把它切成了花的形状。不用找了，网肯定是被人偷走了。大飞机，你告诉我是谁偷走了我的网？看我在附近又发现了什么？这么大的一组鱼钩，这是用来钓什么鱼的？我感觉拿我网的人就是用这个鱼钩把我的网给勾上来的。什么声音？刚才我听见这些草里似乎有什么东西跑过去了，悄悄的往这边走，不要惊动它。哦，好像是在那个位置，是不是可爱的小野兔呀？要是真的是的话，抓一只回去养也不错。扒拉一下草里看看，什么也没有呀。但是这里似乎像是一个窝呀，难道是刚才我的脚步声把它给吓跑了？再找找旁边的草里，这些草里感觉藏不下它，用脚踩一下这些草，看看能不能把它给吓出来。看样子是没啥用，你们说它会跑哪里去呢？